就到了。从怒江大拐弯过来不远，就到了丙中洛的桃花岛观景台，前面就是，我们过去看一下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，下面就是桃花岛。这里也有一个弯儿，但是这个弯儿呢，它拐的形状跟那个怒江大拐弯差不多，但是它没有这么急。下面现在新修了一座吊桥，还没有完工。原来只有一座老的这个吊桥。岛上是怒族的小村庄，从高处看起来非常漂亮。这里就是桃花岛观景平台，那里有个碑是丙中洛，下面就是桃花岛。这里就是丙中洛的这块碑，一般游客都会在这里留影。前方这一片就是丙中洛，后面围绕着丙中洛的是一些神山，有嘎瓦嘎普、贡当，据说有10座神山。这里看得到有路啊，可以一直跟着下去，可以开到桃花岛的吊桥的那个路口。都是黄的。现在进入丙中洛，看看等一下能不能找一个扎营的地方。这应该就是它丙中洛主要的街道。今天感觉太阳很大，很热。边上停满了车。这里应该到头了，它这条街就